根据着疾管署的统计，顶礼拜类流感门诊抑个急诊的就医人数差不多和顶礼拜是同款的。如果疫情开始伫咧加悬咯，也若讲到这日本、韩国的流感疫情正咧严重，所以要出国的民众爱提早注预防针。今年主公费流感预防针的民众较济，政府搁再加买15万吨，按算12月中会到位。 天气搁要变寒，受东北季风增强，加上冷空气导南影响，拜三、拜四部分所在低温干那14度左右。寒天较高感冒，根据疾管署的统计，顶礼拜类流感的门诊、急诊就医人数有87000多人，甲顶一礼拜差不多。但是有个疫情咧要开始升悬，而且流感的部分也增加9例死亡，其中有3例是高风险族群。这3例其实都是 所谓的这个感染流感之后并发重症或者是这个死亡的这个风险很高的族群也就是幼童，然后有慢性病的患者以及65岁以上的年长者。其实刚刚讲有这个新增的这个9例其实都是没有接种本季的流感疫苗，所以可以看到是说这个接种流感疫苗还是对于这个 发病跟这个造成重症或死亡还是有明显的影响。疾管署也提醒讲，即马日本和南韩流感疫情正在炭烧，因应刷落来是过年甲休寒，国人会有出国的计划，所以呼吁民众爱紧注预防针。因为今年做公费流感预防针的民众较济，所以政府即马嘛加买15万吨，按算12月中会到位。跟大家报告说，我们第一批已经采购到13.1万剂左右。 好，那不足1.9万剂，我们内部有评估过，就是还是希望说买足，所以最后还是会买足15万剂，跟就铺货到22县市。 那长仔病毒的部分，虽然顶礼拜病例数无明显增加，但是长仔病毒今年统计到单已经有19例重症，其中9例死亡，是最近6年来上济。监测显示，社区流行的病毒以刻刷机 A6型上济。疾管署评估，长仔病毒疫情传播风险也袂长好，所以建议家长和教育人员爱教囡仔保持卫生、接洗手。记者陈心东、王志光台北报道。